2022卡达世界杯，你支持哪一队？这一次，日本队连续击败德国、西班牙，韩国击败葡萄牙等欧洲传统强队的精彩表现，也让亚洲国家的足球实力受到肯定。每次都是夺冠热门的英格兰，是现代足球运动的起源地。可惜这次八强赛被上届冠军法国淘汰。你知道台湾第一颗足球是英格兰剑桥大学的足球队长带来的吗？台湾这次世界杯派出的代表队虽然跟过去一样，在会外赛就被淘汰，无法站上卡达的舞台，但你知道台湾人也曾经在足球场上击败过日本及英国吗？台湾历史上有许多伟大的外国传教士受到信仰的驱使来到台湾传递福音，并带来许多西方文明。1886年生于英格兰的万荣华就是其中之一。万荣华是英国剑桥大学皇后学院数学学士，大学毕业后他到神学院研究神学，决心献身英国长老教会的海外传道工作，并于1912年11月17日抵达台南。英国基督长老教会1885年选定府城台南，创办了台湾第一所西式学校长老教中学，也就是后来的长荣中学。万荣华到台湾后出任长荣中学第三任校长，并亲自担任英文、数学等科目的教师。当时学校包含他在内的老师都以台语授课，学生也以他的名字满延华的谐音称他为满林好丁。台语有一句形容人身兼多职的俗谚，好丁兼共精，这是来自万荣华。当时全校师生只有他有怀表，学生上下课都以敲钟为依据，因此万荣华常常一边上课一边看表，时间到了就去敲钟。在剑桥大学时曾经担任足球队队长的万荣华也决定将足球运动引入台湾，带来全台湾第一颗足球，在长荣中学推广足球运动。他对学生球员训练非常细腻，从基本动作、大小腿如何配合运用到全队阵型都会详细说明。最早在没有场地的状况下，学生们就赤脚在校园里踢。每天下午下课，学生会按照校舍分队彼此对抗。这次世界杯，西班牙教练说他们赛前累积踢了1000颗十二码球，最后却还是在十二码球 PK 中被摩洛哥淘汰，引起热烈讨论。而根据长荣中学校友回忆，他们当时每天都要进行类似足球九宫格的训练，至少要准确踢进70球。1930年，英国海军来到高雄靠港，万荣华就邀请了母国的海军到台南与长荣中学的学生比赛，造成一时轰动。长荣中学后来以3-0获胜。友谊赛踢英国海军的照片也被刊登在台湾最大的报纸《台湾日日新报》上。除了万荣华在南部引入足球运动，日本人也从台湾北部开始发展足球运动。南部的足球运动透过万荣华形成的是传教、教育、足球的关系，北部的足球运动则和日本人在台湾发展棒球等其他运动一样，强调足球运动中团队合作的重要性与足球运动的文明性。长荣中学因为万荣华建立的基础，在岛内的比赛总是常胜军。1940年，日本举行全国中等学校地方选拔赛，长荣中学在台湾地区的决胜战中，以8-1碾压主要由日本人组成的台北一中，获得全岛冠军，制霸全岛，获得代表台湾前往日本比赛的代表权。长荣中学成为日本全国足球大赛中首支由台湾人组成的队伍。今天许多台独运动者会使用设计师老丹的台字翠青旗宣扬理念，其中的台字就是来自日本时代象征台湾全岛的台字文。长荣中学在全国大赛的第一场比赛就遇到曾获得全国冠军、制霸全国的足球强队滋贺师范，以2-1输球被淘汰，但已画下台湾足球运动的里程碑。长荣中学足球队远征日本几个月后，万荣华却因为日本与英国已经开始交恶的世界局势，只能无奈离开台湾返回英国。但他留下的足球运动与长荣中学都已经在这块土地上丁根发展，生生不息。台湾足球运动和许多事情一样，都曾经和世界最先进的文明直接接轨，后来却遭逢劫难，被锁进中国的框架里面，甚至被刻意的涂销。这一次世界杯除了关心卡达的赛场，也别忘了关心我们脚下这块土地的足球运动，支持它越来越好，总有一天我们也有机会再次踏上世界的舞台。